同学，我问你哦 ，x 三次方的系数是谁？一。那这个一是谁造成的？是3个 x 相乘造成的结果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同学，那我问你 ，s 平方 y 这个系数是谁？3。这个3其实你可以怎么想？这个3是2个 x 跟1个 y 去做什么排列？同学，它是2个 x 跟1个 y 去做排列所得到的结果，所以这个系数应该是3阶除几阶？2阶。注意哦。这个系数其实是3阶除2阶，它是2个 x 跟1个 y 去做实线排列。你看吧 ，x y x y x x 还有 x x y， 有没有看到？做实线排列是不是有3种情况？所以这个地方是3，可以接受吗？来，同学，那我问你 ，s y 平方它的系数是怎么来的？它是几个 x？ 它是1个 x 跟什么？跟2个 y 去做直线排列。哪3个？在这里 ？s y y 在哪里？哦 ，y y x。S Y Y Y S Y 有看到吗？做直线排列，所以这个是几阶？一样是3阶除以2阶。Understand？ 来，那我问你哦 ，y 的3次方代表是几个 y 做直线排列？3个 y， 每一个括号都选 y， 所以每个括号都选 y， 方法数几种？1种。了解我们在呈现什么样的想法吗？好。来，那现在同学你看哦 ，Hello， 我告诉你这个1哦，来，同学这个1你知道它是谁吗？来，这个1我们一般来讲叫做 C3 取多少？0。来，这个1叫 C3 取0，这个3一般来说叫做 C3 取多少？1。然后这个3一般来讲我会写成 C3 取多少？2。然后再来这个是 C3 取多少？3。好，你说为什么？来，同学仔细听哦。你知道什么叫 C3 取0吗？从3个括号里面选0个括号。来，我这样讲好了。同学，你这里没有看到 y 对不对？你没有看到 y， 其实代表 y 是几次方？0次方。那这个 C3 取0的意思是什么？这3个括号选0个括号提供 y 这个元素，所以变成说3个括号都是提供谁？都是提供 x， 所以乘起来就是 x3次方，可以接受吗？那同学，你知道这个 C3 取1是什么意思？3个括号里面选1个括号来提供 y， 那选哪一个括号不知道，可能这个，可能这个，可能这个，所以情况是不是有3种？你听懂吗？就是这个 s y x 啊 ，y x x 啊 ，x x y， 是不是3种情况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叫 C3 取1。那同学 C3 取2是什么意思？C3 取2就是3个括号选2个提供 y， 所以这里会出现 y 平方。还有1个括号提供 x， 是不是 x 1次方？可以哈。那同学 C3 取3就代表3个括号都提供谁 y， 所以就是3个 y 相乘就 y 的3次方。没有看到 x 代表是 x 的0次方。同学，二项式定理它已经开始慢慢的出现了。你有没有看到这跟排列组合是不是有点关系？懂不懂啊？不行了。太超了吧？这样哪有太超啊？你太超了。这更超哦。这个我想想看哦，不然你把课文打开，我讲一集。来，你翻开课文。我们用反向的。对。来，翻开课本107。来哦，二项式定理这个简单啊。100多少？107。来看那个练习题。就是他刚Hello。这个练习题我们给他一个赞哈。来，这个练习题1的吗？对，来这个 s 加 y 的4次方，看我。可你知道这个其实你有2种做法。s 加 y 的4次方，你知道有些同学他喜欢怎么做吗？他会先写出什么？121，然后再下一个是谁？1331，再下一个叫做14641。请问同学 ，s 加 y 的4次方它的系数是谁？它的系数应该是哪一个？14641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知道有些学生怎么写这个东西吗？会先把它的系数怎么样写出来？146怎么样？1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接下来同学我问你哦，
最前面这一个要写 x 的几次方？4次方，对不对 ？x 的次方是递减 ，y 的次方是递增。再下一个这边要写 x 几次方？3次方 ，y 的几次方？1次方。哎，晓得我在写什么吗？然后再下一个这边就写 x 的什么平方 ，y 的什么平方 ？x 的次方是降幂啊，y 的次方是升幂。再下一个来，这个4是 x 的1次方 ，y 的几次方？3次方。最后这里是 y 的几次方？4次方。哎，写这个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啊？用巴斯卡三角形确认它的系数。系数确认之后，你是不是一个降幂，一个升幂，这样去写就可以？对吧？这个是，如果你国中对巴斯卡有点概念，你知道4次方、5次方、6次方都可以仿照这个写法。可是作为一个高中生哦，我们学了排列组合之后，或许我们的写法可以这样子改哦。来，我想想看哦。来，没关系，这个我想想看哈，这个怎么讲，我们会比较容易懂。哇！来，同学听我讲 ，Hello， 来看这边。同学，你知道我们来填空哦，来，我问你一件事情哦，这应该怎么说呢？同学，4个括号，4个括号对不对 ？S 加 Y 的4次方是不是4个括号相乘？对。这4个括号，如果我选0个括号来提供 Y。那代表说每个括号都是提供谁 ？x， 所以这边会有 x 的4次方，知道我在写什么吗？西式取0乘上 x 次方 y 的0次方。那如果4个括号选1个括号提供 y， 所以 y 会有几个？1个。那 x 会有几个？3个，就这个意思嘛。对，4个选1个提供 y 嘛，那剩下3个就提供 x。那这里如果来4个选2个提供 y， 这里就是 y 的什么平方 ，x 的什么平方。那这里如果选3个，这里就是3，这里就是1。那如果4个都提供 y， 这边就 x 的几次方？0次方 ，y 的4次方。同学，这个就是其实就巴斯卡，不是巴斯卡，那个叫什么2项式定理，对不对？你就直接用 C 把它写出来，然后你就可以去整理一下，好，就可以得到你的。这样可以吗？这国中其实有学过，对不对？我都真没学过我说我学过巴斯卡，没有啊，真没有。温瑞，你不知道，我说没学过。为什么你就是不相信我们？可是你们上一届又有人说有学过，没有啊，没错。这就是练习一题就下课，好不好？好。你翻到习作，不要再叫了，来，翻到习作，习作，习惯，国中巴斯卡三角形也没教。没有。那国中到底教什么鬼？国中基本上大家都在修。那种东西，绿色的。来 ，hello， 翻到24页，聊天呐，来，24页，同学，我们做第一题就好。来，这个第一题，来，不要聊天哦，来，第一题给他一个赞。他要你做什么？他要你做 s 减 y 的几次方？5次方。同学，我问你哦 ，s 减 y 的5次方，它的系数应该是14641再下一排1544551。可是这个 s 减 y 哦，我告诉你很简单啊 ，s 减 y 其实就是 x 加上谁？负 y 的5次方嘛。所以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你要把它写成加上负 y 的5次方，好不好？你把它展开 ，s 减 y 的5次方会写。这边有 s 加 y 的4次方，5次方会写。不会。这又不是吵架。老师写。会不会写？它系数是1，然后再来是什么？5、10、5、1哦。其实我不知道你们比较喜欢哪一种写法。
一般是不要回来了，这样也是有毛病。你是不会的时候，很多人理解的事实，真的假的？哎，我问你哦，同学，我问你，这个一它要配谁？不是啦，这个一要配谁 ？x 的几次方？5次方啊。来，这个5要配 x 的几次方？4次方。然后乘上负 y 的几次方？1次方。注意哦，是负 y 哦。可是你知道我意思吗？它是 s 加负 y 嘛，然后再加上这个10的话，要配 x 的几次方？3次方乘上负 y 的什么？2次，再加上这个10要配 x 的平方，然后负 y 的几次方？3次方，然后这个5要配 x 的1次方，然后负 y 的几次方？4次方，最后这个1要配负 y 的几次方？5次方。所以如果同学其实这不会很难哦，这个展开式嘛，2项展开式。其实你就抓紧一个原则哦，如果你要用巴斯卡三角形来做的话，先把它的系数抓出来，对不对？那前面这个次方是降次，后面这一个次方怎么样？递增。好，你就按照这个规律，很快就写出来。了解吗？会不会写 ？Understand？ 行不行啊？可以。要整理一下哦。考试你答案要整理出来，要整理成怎么样？你知道吗？这个，这个答案整理出来，这边是 x 几次方？5次方，然后这边加还是减？减掉5倍的 s 次方 y， 然后这里是加还是减？加10倍的 s 3次方 y 的平方，这里是加还是减？减10倍的 s 平方 y 的几方？3次方，然后这里又是什么？又是加5倍的 sy 4次方，这里又变减掉 y 的5次方。了解吗？了解吗？懂不懂啊？会不会？会不会？有时候会不会？这个会吗？赞哦。好了，宏伟，谢谢，我们就上就。